我只吃一口。你把你刚刚说的话再说一次。想吃东西，但我又不想吃东西。听君一席话，如听一席话，漂亮。你把刚的话再说一遍。我想吃这个，但我又不想吃这个。我买吧。这看起来很好吃，可是我想只吃一口，你还是不要买好了，或是你也可以买。我只吃一口，单纯突然想吃，但又不是真的想要吃下去。女生说的一口只有不好吃，才真的只有一口。